夫妻就有一对面临到不孕症的问题，然后并且现在大家越来越晚婚，正常女性在35岁开始生育能力就会下降，所以不孕症在现在也比较越来越被重视。然后我今天要介绍的不孕症有这6点，第一个是不孕症定义，然后疾病缘由以及好发族群，还有目前诊断的检验方式，以及目前治疗的方法，还有突破的医疗技术。首先，WHO 定义不孕症是一对伴侣持续12个月以上进行无规律且无避孕的行为，却仍然还有没有其他不孕因素，像是哺乳或是产后无月经，这样还是仍旧无法怀孕的话，就会被称作不孕症。然后，不孕症有分为原发性不孕以及次发性不孕。原发性不孕是伴侣未曾孕育小孩而无法怀孕，次发性不孕则是伴侣有子女，但之后却无法怀孕。这个通常有可能是男性或是女性的生殖系统出现感染。然后35岁以上的话，6个月以上有进行规律且无避孕行为，也会被称作不孕。接下来，不孕症的因素，大致上可以分为这些种类。一个是女性因素，它占40%；男性因素占40%；夫妻双方的因素占10%，以及其他不明原因占10%。我会分为男性不孕症以及女性不孕症，还有双方因素来介绍。男性不孕症有分心理因素、无精症，还有射精异常以及精液异常。心理因素最常见的是心因性勃起功能障碍，简称不举。无精症有分为阻塞性以及非阻塞性。阻塞性无精症是睾丸道射精管的管道阻塞，使精子无法正常排出。非阻塞性则有可能是性腺功能不足，包括脑下垂体、性腺激素分泌不足、泌乳素过高、男性荷尔蒙不足、下视丘病变等。射精异常常见的有分逆行性射精、神经损伤引起的不射精症，还有其他不明原因的不射精症。精液异常则是精子的形态、数目、活动力低于平均。然后这个是精子正常的形态，以及精子不正常的形态。之后是女性不孕症，女性不孕症有分心理因素、卵巢功能异常、输卵管功能异常、子宫颈异常以及 P 菌感染。卵巢功能异常常见的有多囊性卵巢综合症，它是在卵巢内的滤泡过多，超过10个以上，会导致卵子无法正常发育及排出，还有卵巢癌。输卵管功能异常常见的有子宫内膜异位症。然后，依照美国生殖医学会分类，子宫内膜异位症可以分为4期，除了第一期比较轻微以外，其他从20以上开始就会影响自然怀孕的几率。然后，我讲比较常见的是巧克力囊肿，它是内膜组织跑到卵巢堆积，然后时间久了之后就会产生深咖啡色，像是巧克力色的东西，就会俗称为巧克力囊肿。然后它一样会影响滤泡发育以及卵子正常排出。子宫肌腺症是内膜腺体穿破并跑到子宫肌肉层里面，然后使得子宫壁增厚，然后这个会导致月经的那个血逆流，然后或是无法正常性行为，然后也会影响不孕。子宫异常有子宫肌瘤以及子宫畸形，子宫颈异常是子宫狭窄，P 菌感染是常见的性传播疾病。这个细菌主要侵袭阴道、阴茎、肛门、尿道等这些性器官的黏膜。接下来我要讲 ASA 抗精子抗体。
它是夫妻任何一方把精子当成外来物，导致身体会产生保护性的免疫反应，随而产生抗体保护自己。它会影响精子穿透子宫颈粘液，然后影响精子酶的活力，抑制精子对卵子的结合以及穿透，影响胚胎导致死胎。还有基因遗传，基因遗传疾病，我这边讲的是。男性的有 Y 染色体缺失以及克氏症候群。Y 染色体缺失会导致在减数分裂的时候无法正常减数分裂，然后导致精子的数目减少。对，然后克氏症候群是男性拥有2条以上的 X 染色体，外观上会出现肌肉虚弱、运动协调差、体毛稀疏、外生殖器偏小、男性乳乳症。还有缺乏性欲，通常这些状况在 X 染色体数目越多的时候，症状越明显。这两个都会导致不孕。接下来，不孕症的好发族群有无规律性生活者、精神压力大者，以及有遗传疾病者，还有35岁高龄孕妇。以下是比较常见的检验诊断方法，有输卵管摄影、子宫构造检查。检查是否有子宫肌瘤、巧克力囊肿，还有水流。血液检查有检查，抗穆勒氏管激素 AMH，它是评估卵子库存量的指标。然后 LH 是促黄体激素，FSH 是滤泡刺激素，E2 是雌激素，PRL 是泌乳素。TSH 是甲状腺促进素，这些都会影响月经周期，还有怀孕月经周期的激素。精液检查会检查精子的浓度、以及总量、还有活动力以及形态等。染色体检查会检查夫妻双方的染色体有无异常或是微小片段缺失，因为如果夫妻双方一方染色体有一些微的缺失的话，会在减数分裂时会产生异常的配子，导致无法怀孕或是习惯性流产。然后治疗的方式比较常见有下列4种：人工受孕是将精液洗涤分离浓缩后直接注射进入子宫内，人工受孕的成功率大概在20%。然后试管婴儿是将卵子跟精子分别取出后体外受精，待发育成胚胎后再植回母体内，成功率大概在50%。心理治疗是因为，男性是因为有心因性勃起障碍、勃起功能障碍，然后还有一些女性的话是因为压力会导致流产或是无法怀孕，这个就可以用心理治疗来配合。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精卵捐赠，预防方式有下列：第一个是维持良好的精神状态，饮食均衡，避免长期刺激性的运动，以及良好的生活习惯有不抽烟、避免酗酒、避免药物成瘾等。突破的医学技术我有找到2个。一个是 NGS、PGS 次世代定序胚胎着床前染色体筛检。一般来说，染色体筛检是 PGS，然后它用的技术是次世代定序的技术。然后次世代定序的技术是比起一般的那个基因定序，它能一次定序23对染色体，然后它可以更精准的找出染色体片段的缺失，然后来帮助不孕症夫妻完成生下健康宝宝的愿望。然后子宫内膜容受性检测这个 MIRA 技术，它能更精准的追踪促黄体激素以及雌激素。因为看到一篇报道是它的受孕周期提前晚1个小时，然后会导致，就是会常常无法，就是无法受精成功，所以，这个技术是运用那个 microRNA 生物标记，然后因为 microRNA 分子较小，不容易断裂，
然后不会比较不会受到外在因素影响而被破坏，然后具有比较稳定，高稳定度，所以它能找到适合胚胎植入的黄金窗期，提高怀孕率，降低流产风险。然后这是我找到的参考资料。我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那其实老师想要跟同学分享的，那其实不孕症哈，上过老师课，老师都会讲哈。其实男女生大概常态来讲，女孩子的发生不孕症的生理结构明显略高于男性因为女孩子的生理的结构本来就比男生复杂。哦，因为他在排卵、着床，还要有很多天时地利人和，受精卵，即使受精了，他还要能够着床成功。所以女孩子的生理结构会比较扮演在不孕里面比较重要的角色。哦，但是老师上课都会讲，虽然女孩子生理的结构可能发生异常的几率比较高，但是如果夫妻双方如果有不孕症的时候，理当应该由男生先去做检查，因为所以哦，不孕症老师都每次都会提醒同学，不孕症如果有问题的话，其实还是要请男生先去做检查。那为什么这样子？因为男生做检查不外乎是就是去做医院做叫做精虫的活动力跟精虫数目的检查，那，精液里面，有精液跟精虫跟一些前列腺液，包含了这几个东西。那并不是有精液就一定有精虫，因为这是两回事，那有可能是你的精子的活动力是不 OK 的，或者是活动力不好，活动力不好，或是它的精虫的数目偏少，那当然很多都会影响到男生的精虫的数目比如说生活习惯肥胖、饮食，还有运动，还有工作也是很会影响到精虫数目像某一些工作，像厨师，还有卡车司机，他要长时间在一个比较闷热的环境那他的精虫数目就会比较少那老师这边上课都会提到我们身体的细胞里面，所有的细胞理论上都可以活到37度。然后老师你在讲废话，但是有一个细胞是不能活在37度的，是什么细胞？叫做精虫细胞那所以它的适合的温度是大概比体温降2度左右，大概是35度所以造物者就很奇妙那可以让男生的精虫就可以在阴囊里面那阴囊就是一个很天然的散热系统那所以身体里面唯一一个细胞是不能在37度存活的。那当然，它虽然可以短暂所以其实如果不孕症的患者理论上都要先请男生去做一个检查，因为男生做检查比较容易，那女孩子就很复杂哦女孩子非常复杂女孩子为了做那检查，必须要去打排卵针。啊，那个排卵针是油性的针所以它那个是非常痛的而且女孩子是受尽折磨才会做完整个疗程。那所以做完男生，OK，如果男生是正常的，至少就可以很确定可能是女孩子的问题所以男生可能就去医院检查一下精虫的数目跟精虫的活动量所以那个很简单的一个检查，男生根本就是一个简单的动作。那女孩子就不是女孩子就非常的折腾人那有时候要算好规律，她不是说做要检查就检查，她要算好规律，女孩子的排卵规律，然后去打那种排卵针那种排卵针其实，某种程度是一种强迫她模拟她有月经或是没有月经或是要着床的那个动作，所以那细部老师就不细说反正它就是一个很复杂的检查那女孩子要打一个很粗很粗的油性针那她要排卵那为什么你说为什么要打那么长的针因为她就是要让子宫有模拟她有怀孕的动作所以她会做很多细部的检查那
再来就是做很多什么输卵管的阻塞测验，那其实都对你来讲都是非常折腾，那个没有一两个月是做不起来的检查。所以那不孕症基本上在各国都是越来越严重，那我觉得台湾是一个很严重的社会问题跟国力的影响很重要的问题。那我想执政者有时候就是把人民当作是听话的一个族群，比如说那这时候人口太少了，叫你 人民赶快生，那赶快，那人民其实生育不是这么简单，所以我觉得台湾医疗的越来越进步，但是不孕症的患者却越来越多。那最大的更大的一部分就是有能力的一个族群，他是不会想要去生育的。所以那个其实不孕症虽然是一个形容词或是一个症状，但是不孕症不代表他生理跟心理就一定有问题，有时候甚至他不想有孩子也是会导致在社会结构上有一个很大的失衡。那你想嘛，这个社会上的人口结构是一旦失衡以后会有很多的经济问题、社会问题，那还有甚至是国力战力的问题，所以台湾这个部分是很严重的问题。所以台湾生育率是全世界倒数第一名，而且这倒数第一名里面之前还有 20-30% 是来自于外配的帮忙生哦。所以台湾的不孕症的，那当然不孕症我们这堂课会讲的比较偏生理跟心理的疾病的问题，但是其实还有很大的问题是有很大一个族群，即使他有没有完全没有不孕的问题，但是他也不想要有孩子，所以这其实也是导致有很优秀的人他就是很奇怪，他就是我觉得某种程度来讲也是社会的氛围，然后像老师在讲这堂课就会讲老师很多的引述，那完全没有偏见，老师也认可这个国家的政策，但是我觉得有一些事情比如说像同婚的合法化，其实就是这个社会的氛围认为夫妻是可以同性去结为夫妻，那当然这是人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去立法，那坦白说这某种氛围来讲就是某一些政党他为了迎合年轻族群，那他把这个东西，当然我们不会去歧视另外一个族群的特性的人，但是某种程度的氛围接受，或者是好像越年轻的人他觉得好像有下一代是一个很累赘的行为，所以我觉得反而这种社会的氛围不见得是有利于台湾的正常的人口结构的发展。其实我觉得人的组成还是要比较符合自然的法则，这才是自然法则。那你说我们人可以超脱某一种人，也是某种动物，不可能说人的繁衍下一代这种功能是被用心灵完全的取代，我想是这是不可能的。所以在圣经里面有很多的记载，它其实就是记载这个是不被允许的，但是人类就会用现有的角度去立法变成是合法的。所以当然老师没有任何的歧视，但是我觉得这个是自然法则，自然法则就是自然界本来就是一公一母，这是自然法则。所以不孕症这边老师就会稍微去分享更多，其实不只是有生理的结构跟心理的结构，反而是在不孕的这个社会结构里面，其实所以我觉得台湾这个问题几乎是所有全世界里面最严重的。那好像执政者或者是当政者或是他们没有很重视，当然就好像广设大学之后才拼命叫人民要赶快生小孩，我觉得那是完全错误的政策。那当然我们好像也改变不了这个，当然少子化或是人们的生活的习惯的不同转变，人们的活在当下的那种思想越来越成熟，或越来越不太像我们以前的世代会牺牲自己让就是为了繁衍下一代。那现在的小孩子比较从近期我都可以感受到现在的年轻人会比较不觉得繁衍下一代是一个非常重要，所以慢慢的这就变成一个社会的氛围了。那所以不
不孕症不只是、生理跟心理的问题而已、有时候也是一个社会经济价值的结构的。那当然现在的社会年轻人也是因为承受了很大的包袱，我觉得也是这个世代的年轻人很辛苦的地方、真的是、那么待遇又低，那房贷你看老师也不讳言的说、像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各行各业其实都非常萎缩，各行各业都是萎缩，但是不动产还有股票还是不断的创新高。那为什么会这样？那因为就是各国的货币通膨，就是为了刺激经济，那怎么办？就拼命印钞票。那拼命钞票就会让有钱的人更有钱，一亿的人就可以变成1亿1000万，那我们口袋只有100万的人顶多增加一点点钱，所以有钱的人更有钱，所以它就会造成什么物价的通膨，物价的通膨就会导致什么？我们生活越来越辛苦。所以现在年轻人很大的一个议题，虽然这个比较跟我们身体的生病是没有关系，但是其实医学里面应该要包含一个面向是来自于社会的健康。老师第一堂课就讲了，社会的 不健康，我们人怎么可能健康？比如说我们以后要出去赚钱，我们都没有小孩子可以教书，那怎么可能这个社会是正常的？所以台湾现在的社会结构其实是已经被算出来是完全的失衡、就是已经失去平衡跟失去未来的功能。那是为什么叫失衡跟失能呢？那一个社会结构不平衡一定会导致这个社会的工作的职场上的 人力跟能力是不平衡的，就是以前可能是有4个人养一个老人家，现在刚好相反，我们从很多大数据里面可以看出来，现在是一个小孩子要养4个大人，4个老人家。像很多国家像中国，他因为一胎化的政策之后导致什么，一个年轻人要养阿公阿嬷、外公外婆，哇塞，还有爸爸妈妈、所以就会导致一个人平均下来可能两个夫妻，一对夫妻两个人可能要养8个人到加爸爸妈妈，所以那个其实是非常庞大的社会结构的失衡跟失能。所以反而现在的医疗处理不孕症其实没有太难，只是在找寻的过程中会花很多力气。那老师的同行也大部分都是医疗相关的行业，也很多不孕症的患者，所以医疗的先进其实跟不孕症的患者有时候并不是医疗越先进不孕症的患者就越少，刚好相反。那为什么？因为其实不孕其实是、跟着我们，当然跟着我们的年龄的生育能力是下降，那个 是不变的法则、因为这个就是造物者创造万物的时候，人就是会有一个最适合繁殖下一代，那自然的法则任谁都没有办法改变，自然的法则任谁都没有办法改变，不管是执政者啊，我觉得是都没有办法改变。所以讲到最后一个重点，就是老师年纪略长大部分的同学，当然有一些、学生可能年纪大于老师，我觉得不管以后你们到职场上要追求什么的职务，追求什么的，比如说 我就是要买一栋豪宅 OK anyway，追求豪宅的这个过程中，或是要买一个很漂亮的房子，跟你生育小孩下一代其实是独立事件，它不是先买完豪宅才可以去生小孩。我觉得这个是这堂课我觉得很重要，就是你到了适婚年龄，你就是要去结婚，你就是要去有下一代。当然了，你说老师我 找不到适合的下一代或是同适合的伴侣，那当然就不能勉强，因为找到一个不适合的人去更痛苦，那婚姻其实是非常需要培养，互相需要忍耐跟互相接受的，不是那么简单，包括我自己我们也是需要跟另外一半。所以但是、老师希望的就是并不用说、你要完成，像老师那时候在攻读博士学位，就有很多同学他就说好，我一定要攻完念完学位之后任何一切 事物都 set 好，我才要去走入婚姻，才要去生小孩，拿完 PhD 之后大概就40几岁了，那殊不知进入职场之后压力更大，所以那而且职场上有时候压力大更会影响到你的心理的因素。所以这堂课老师其实不只是要讲疾病，我更要讲的是
反正你们到了适婚年龄就正常的发展，也不要说大学就是都不谈恋爱，那也不是一个很正常的生活，那不是一个，当然我们要往正常的方向去发展，那有时候要找到适合的伴侣需要缘分，但是如果时间到了，不要说我一定要等到什么买好买完房子买完车子，你的另外一半有稳定的工作，坦白说以现今的环境越来越难，所以该结婚就结婚，该生小孩就生小孩，这是一个正常的人生。你不要人家读书的时候你在准备生小孩，那当然是不正常，就是你刚读完书进入职场开始谈恋爱，可能有不错的伴侣，所以适当的还是要走入婚姻，因为这才是一个正常的医疗，一个正常的生活，一个正常的社会结构。所以不孕症很大的一部分除了心理跟生理的问题以外，更大一部分是来自于社会的氛围跟经济的影响，因为经济状况不好，从人类的很多的社会经济里面，从美国经济大萧条那时候就发现人口的结构就会瞬间的萎缩。那为什么？这是很基本的嘛，人就自己都活不下来，当然不会想要繁殖下一代。所以从最近 COVID-19 的这疫情的关系，我们发现新生儿的妇产科跟小儿科都是重症的科别，那为什么？因为现在的疫情这么严重，人家就想，好吧，那我再忍个两年再怀孕，这是真的哦。所以可想而知，可想而知 ，COVID-19 之后再加18岁，就是未来的这一代世代的社会新鲜人，就是要读大学。你看那时候的大学会有多少间又倒闭？所以其实不孕症是一个很重要的社会议题，然后当然，我们的力量是微小的，只能在这堂课就是鼓吹到正常的发展才是一个正常的人生，然后大概有正常的人生才会有正常的社会结构，社会结构才会有正常的国家。那当然有时候遇到了，有时候遇到了我们还是要面对。那不孕症的患者，女生不孕症其实会有非常多的因素，当然有输卵管的功能障碍，卵巢的功能障碍。那坦白说卵巢的功能障碍里面，其实只要是从不孕症的女性来看，大部分如果是排卵不是太正常，就是你的月经是不规律的，基本上你的排卵就是不是那么正常，所以大部分的女孩子在青少年时期其实自己会知道，所以如果你快要到了适婚年龄，你可能就是要去做相关的检查去找到原因。那当然输卵管的功能也是会有，那男孩子检查非常简单，所以老师每一年都会考了，如果有不孕症是要先检查女生还是先找男生，或是同时去检查？答案是男生要先去检查，因为男生一下坦白说早上取样，下午如果检验师排班的话基本上就会做完了，好吧？因为精虫离开人体它的最适合就是35度，所以它太低太高温都不行，所以它大概当天就会做完检查。那比较特别的叫做巧克力囊肿，巧克力囊肿是大概比较是30岁慢慢有一些比较有一些累积的问题。什么是累积？所以西医跟中医其实某一些东西是不谋而合，不谋而合。常说女孩子在某一个周期女孩子少吃冰的，那真的我们在西医里面也发现女孩子在某一个时期特别喜欢喝冰水的时候的确会影响到她整个排卵。中西医是认为她的会影响到她的气血不顺，反正就是，但是在西医里面发现的确在大数据里面真的发现偏好就是说她不忌口的女孩子，就是说有一些女孩子会某一个时期她真的就会比较避冰水啊，冰的东西，目前认为的确少喝冰水的确对女孩子的经期的排卵的正常与否有某种程度的关系。那为什么现代的女孩子得到巧克力囊肿的比例越来越高？跟某一些西式饮食很有关系，因为巧克力囊肿某一个程度是跟脂肪的刺激是非常有关的。那我们现在里面我们的西方饮食里面多摄取的脂肪性的饮食其实是很容易的，所以简单说我们在生活中会比以前的人18世纪以前的人更摄取都更多的脂肪性的，尤其是动物性脂肪性的比例是更高的。
那越高呢就容易沉积在身体里面。那第二个原因就是女孩子在某一个时期如果过度的饮，现在的人比较有冰食嘛，以前的人没有冰箱啊，哪来的冰食，除了皇帝贵族以他们能够吃到冰品以外，正常人基本上是不太可能吃到冰块这种东西。那我们现在冰块太容易了，对，我们贩卖机都有冰食。目前认为如果一直有喝饮料，尤其是冰饮料都不忌口的女孩子，发现他们在停经前十年得到巧克力囊肿的比例远高于会比较注意的女孩子。其实中医在 这一方面很早就讲到，他们认为女孩子在排卵的过程中或者是着床的过程中，或是荷尔蒙在，我想这个可以理解，比如说人的正常的温度应该37度 ,36.5 度到37度以下，大概这个三十这个范围内。那其实你说老师我们喝的冰饮在我们肚子里面就很正常，就会回复在正常温度，其实身体的敏感度比你想象中还要敏感。所以的确不管是西医跟中医都认为女孩子某种时期特别喝很多的冰品对很多的卵巢的释放，或是正常的荷尔蒙的着床啊，或是卵巢的发育啊，都是息息相关的。简单说，巧克力囊肿，那你的卵子没有办法正常排掉，它就会累积在你身体，或是它在发育的过程中它没办法正常发育，但你以为温度不是它正常的温度。当然巧克力囊肿有非常多的成因，还有其他很多的成因，但是目前来讲认为，那当然我们不能控制我们的基因嘛，我们不能控制 我的妈妈是谁，但是我们可以控制的就是饮食。所以西医跟中医目前都认为女孩子少喝特别冰的东西，这的确是在某种程度来讲是有它的根据的，是这样子。那现在的女孩子得到巧克力囊肿的比例其实蛮高的，所以以前妇产科以前产科，产科大概是八，就是一个女孩子进到医院到妇产科住院，大概有八成是因为要生产而进到妇产科住院，住院大概有八成到七成是因为要生产的过程住院，那它很正常嘛，那是正常法则。只有两成的比例是两成到三成是因为什么妇科疾病，比如说很多妇科，比如卵巢肿啊，巧克力囊肿，或是子宫肌瘤啦，或是卵巢肿瘤的相关问题，大概只有两成到三成，以前，大概二十年前，那现在二十年后完全都相反，现在大概妇产科里面的妇科，就是妇科女孩子有妇科疾病的大概有七八成，有生产因为要住院的只有两成，所以这个是也是一个很失衡的条件，就是那当然目前认为女孩子有很大的妇科的疾病跟西方的高脂肪的动物性脂肪的累积是很有关的，所以这个也是可以从医学里面去反观我们的饮食如何去做调整。所以那你会说老师那为什么会这样，那老师就讲一个比较偏生理的机构，基本上大部分的饲养动物里面为了饲养的方便，你会发现都会打一些雌激素给动物，那你会发现某种时候好像比较 母性的雌性的动物它的肉质都会比较什么都会比较长得比较多，所以你会发现大部分在做动物饲养的他们都喜欢打一些雌激素，那雌激素就会累积在什么，假设我们摄取的这个肌肉里面有打了雌激素，这个雌激素就会累积到人体里面，那就会说如果我们正常在饮食的时候没有一只鸡它或是一只肉品没有过量，但是等我们身体里面达到一定的数量的时候呢，这些雌激素或是一些黄体激素或是一些催乳激素，它过多的累积在我们母体，就是女孩子的身体，就可能会导致什么，它就会去刺激女孩子的这些生理结构的不正常，所以为什么目前来讲尽量的少用一些高油脂的西方饮食，目前认为跟女孩子得到妇科疾病，妇科疾病相关停经之后是非常有息息相关的，因为从大数据里面就会去发现欧美的女孩子得到妇科疾病的
比例是远大于还正在开发中的国家啊，比如说越南啊，或是一些菲律宾啊，或是一些非洲的女孩子得到妇科的疾病其实非常少的。好，那反观什么英国啊，美国啦，像比较西方饮食的，像台湾现在也多了，所以为什么现在女孩子得到巧克力囊肿的比例好像也不低？那巧克力囊肿在病理学来讲，我们如果我们看到之前的 case report， 我们发现那个真的去手术的时候都发现那个巧克力囊肿真的是在女孩子的身体里面形成一个囊泡囊肿，那里面都是不正常发育的卵巢或是坏死的组织，那个打开里面都是非常的恶臭，所以你想嘛，这些累积在女孩子的身体里面的确会影响到女孩子很多的正常的生理结构，荷尔蒙的释放，受精卵的着床，所以其实女孩子保养身体其实比男孩子更重要，女孩子保养身体比男孩子更重要，因为你毕竟是要繁衍下一代，而且我们身体里面的很多东西是累积的累加的，所以上完老师的课，老师还是希望就是女孩子在饮食上面还是尽量少服用一些炸鸡啦，那些尤其是炸鸡啊，炸鸡里面有很多高油脂高那种，你也想嘛，一般的养鸡行业它为了让正常的鸡大概要60天能够正常的发育变成一个成熟的鸡，那因为在很多的纪录片里面可以发现，为了要让鸡能够快速的生长，它就会打很多的生长激素、荷尔蒙、雌性激素，那些东西就会累积在肌肉里面，那这些肌肉就会累积，就会食物链就跑到我们的素食餐厅里面，那我们又如果都过度的饮食里面，所以我们在临床上的确发现很依赖这种西方的炸鸡饮食啊，或是一些素食饮食的，得到35岁以后到45岁左右得到相关的妇女的，比如说像巧克力囊肿或是一些相关的妇女的不正常的排精的或是停经的行为的，大部分都是她的饮食比较没有那么控制的好，所以这个就会给我们知道哦，其实我那当然很多的原因，不孕的很多原因甚至跟生理结构上是有关系的，比如说前面同学有讲到，的确有一些是跟男生也没有关系，跟女生也没有关系，在临床上的确有发现男生正常女生也正常，但是他的受精卵怎么样都没有办法顺利的着床，后来是发现尤其是在第二胎以后，在第二胎以后，那为什么会这样，这个就会讲到比较偏过敏的症状，老师之前应该有讲到过敏必须要第二次暴露才会有过敏症状，第一次暴露是不可能的过敏症状，所以有可能就是不孕症患者是在妈妈的体内产生抗体对抗受精卵，这在临床上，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我们就会去抑制妈妈的免疫力，所以我们找到原因其实就很好对付，所以在某一些妇产科里面的确会免疫风湿科，就该去找一些，那简单说白直白一点，就是妈妈的抗体会去对抗受精卵，她以为那是外来的，的确它是外来的，那其实有时候就是这部分就会牵扯到比较复杂的医疗行为，就会必须仰赖一些免疫的治疗，简单说就是必须就由所以现在的免风科的确有一些次专科，就是研究免疫风研究不孕症，所以现在这个不孕症的分的类别越来越多，就简单说就是已经不是传统的生理的结构的异常。那再来基因的遗传的特征，那基因遗传的特征的确在人类的都知道男生就是 XY 嘛， XY 没有问题，但是的确有少数的男生他自己甚至连他自己都不太知道哦，他身体里面是两个 XXY，甚至有一些人男生哦是 XYY， 那目前发现有 XYY 的男生哦，可能他多了一对染色体，所以他性侵别人的几率好像在某一些人类的行为跟医学的结构里面发现哦，所以有一些人就想要除罪了，就是用这个染色体异常去除罪。那坦白说正常来讲女孩子就是 XX，
男生就是 XY， 但是不是正常的，不是都是这样哦。的确有一时候正常的状态有一些男生会多一颗 X， 然后多了 X 就会影响到什么减数分裂，减数分裂，所以这个都是会有息息相关的。好，那不孕症的部分大概就是讲到这里。好，那老师稍微补充一下，黏多糖症它也是一个先天的遗传性疾病，那它跟代谢是比较有关，先天遗传性代谢疾病。那因为它会有一些所谓的先天的一些黏多糖没有办法正常的代谢，因为它缺乏那个酵素啦，而且它好发在男性。那当然它跟之前的前面的讲到蚕豆症有一点点相似，那只是它缺的酵素不一样，坦白说就是这样。那它的破坏的能力其实比较是外貌的，比较是外貌的。那比如说就是骨骼发育的部分，或是脸部啊，或是一些呼吸道，但是大部分他们的智力不见得会受到影响哦。简单说，他可能智力是正常的哦。那取决于这个黏多糖在他身体里面的累积的效果是不是严重程度哈。那所以婴儿时期基本上他只要不要累积太多哈，所以黏多糖其实可以从饮食里面，目前发现有一些饮食比较少这些黏多糖的产生，所以就可以慢慢的控制。那大部分的确会因为它的酵素它没办法产生这些嘛，所以它就会随着年龄增长，在正常的身体状态不只是饮食啦，那它的生理的代谢本来就会产生这些黏多糖。所以黏多糖症基本上也是一个很庞大的一个社会的结构的问题，成本的问题，所以基本上治疗的方式当然有更先进的方式了。那不过其实现在黏多糖的检查基本上都可以靠所谓的产前的基因检查被筛检出来，那爸爸妈妈都没有不见得小孩子就会完全没有，在临床上发现爸爸妈妈他们可能缺乏的基因非常少，那甚至说不影响到正常的功能，所以他们正常的发育。所以为什么这个基因可以一直在人类的基因库里面，就是所谓的基因里面一直残留，其实是因为它的确是本来就存在的。那但是现在的产前的健康检查里面这一块其实是非常的成熟，所以大部分现在产前健康检查会大概会检查几个疾病，第一个就是前面讲的唐氏症最简单，再来就是蚕豆症，就是所谓的血液异常的问题，它会产生红血球溶血，再来就是黏多糖症。所以目前产前健康检查基本上可以检查这三个先天的遗传基因的问题。那当然这个基因的遗传性疾病基本上有包含了很多，那比较常见的大概是这三种可以备用基因。那当然他们有一些是染色体的异常，有一些是酵素的缺乏，大概是这样。那治疗的方式叫做干细胞移植，然后干细胞移植其实讲直白一点的就是会把原来的身体的结构全部的破坏，那全部的破坏不然会产生排斥作用，那再打入新的人的造血干细胞。那我们身体里面基本上大部分的都是由造血干细胞所分化演化成好，那但是讲起来很容易啦，目前来讲没有那么容易能够做到这一块。那这是大部分目前的方式都是用所谓的症状疗法，坦白说症状疗法其实没有太改善了，那大部分都是用一种叫做酵素的替代疗法，就是有一点像胰岛素的概念，因为他病患缺乏胰岛素，那我 就外加添加给你。那所以目前的酵素的替代疗法目前在临床上的成效越来越好，所以我相信慢慢的这个可能在某一些的症状的退化的情况里面可以看到一些治疗的成效了，但是它就是必须要一直仰赖这种酵素的替代疗法，所以黏多糖症的家庭的负担是非常庞大的，对整个健保给付是非常庞大的。所以基本上那当然没有办法，因为这个是先天的遗传代谢疾病，它缺乏那种基因的酵素，那所以就会导致黏多糖一直累积在身体里面。那当然这一类型的小孩子他可能智力是正常，那可能到某一个时期他智力会开始退化，或就是他没有办法正常的，那语言会受到影响，因为他可能
某一些的黏多糖会累积在他的脸部或是他的舌头，所以他在发音上面会越来越受到影响，或是呼吸都会影响。所以黏多糖症其实在某一些族群里面可以发现，好像他们寿命的确没有办法像正常人可以活到这么老了哈，所以其实是一个非常难对付的疾病哈，所以但是最好的方式还是用产前健康检查哈，所以老师这边稍微再提醒哈，目前呢产前健康检查可以目前以人类的能力可以做到蛮100%可以诊断出来的哦，99.99%可以诊断出来，大概就是唐氏症哦，唐氏症我们之前讲到了嘛哈，还有蚕豆症。还有一个就是今天讲的这个黏多糖症，先天的遗传基因的代谢的症候群，其中的一个。那当然有很多很 minor 的，那个我们就不细说，但是我们目前以社会人类的医疗结构里面，这三种疾病是比较常见的。好，那老师每一年都会提醒，其实白内障是哪里发生病变，其实在临床上叫做水晶体的病变、就长这个样子，它也不是角膜病变，也不是结膜病变，也不是视网膜病变，也不是焦距没有办法对焦、所以它其实就很简单，就是像水晶体这样、那身体的水晶体其实就长这个样子、那它就是一个透光的东西、那所以啦、这边老师稍微生活介绍一下、所以如果你在家里、家里最好了，目前认为不要用到太强光、那就是用黄黄的灯光会比较不容易导致我们，那为什么太强光会对我们的眼睛的水晶体产生病变、那其实是认为紫外光，尤其是紫外光的某个波长、所以真的的确在外面、最好还是戴着太阳眼镜会比较好。 那当然正常人的使用来讲，基本上到70岁开始、65到70开始都会有一些族群有所谓的正常的退化性的水晶体病变、就是它就是正常的退化、那就是弹性没有了嘛、那就会慢慢的浑浊。所以以前的人可以发现大概60-70岁就会有、所谓的白内障、但是现在因为我们使用 3C 的产品太叫做 early exposure， 就是太早暴露，所以现在眼科在我们医疗相关行业里面科别选填的志愿都一直往前跑。那为什么？就是眼科认为是未来的显学科别，所以学生就会一窝蜂的去抢眼科。所以那以前眼科反而不是很重要的科别，那的确也发现人的眼睛的使用是远高于我们30-40年前的世代、那因为我们现在很习惯的就是看着，那以前我们上课就看老师嘛，那现在上课就要看着我们的平板手机、所以其实手机对我们讲每天都是一种曝露源、那月光的曝露越久就有点水晶体就像我们的玻璃嘛、就像我们的塑胶一样，你长时间照光它就会慢慢的浑浊、那蛮好的是我们台湾人这个手术非常的进步、其实很多东南亚国家他们都会坐飞机来台湾、所以是水晶体发生病变了、那当然前面同学有讲到其实跟着老化是非常有关系的啦、但是也蛮多原因是会导致、所谓的其他性原因的白内障，但是大部分都是因为强光、或是一些、其他的问题、目前认为糖尿病也是导致白内障其他的原因之一啦、那坦白说就是一些东西会导致、水晶体病变、就简单说就是这样。那当然有很多外伤型的、也有可能、或是辐射就太强光也是会影响、那当然有一些先天性的白内障，这个比较麻烦、这个就比较少见了、但是也的确在临床上也是会有出现、所以大部分的70岁大部分都会因为开始看不太到的、那大概这边老师就会提鼓吹啦，就是上完老师的课总是要学到一点东西，就是说我们都知道我们大概70岁开始就是、得到白内障的高危险群，但是有时候你的身体到了75岁到了80岁你要再去做这个手术，你身体会承受不住、那所以如果说你早期已经很确定水晶体已经病变得蛮严重的、老师就会鼓吹就是不用忍就去做手术，那趁你身体的结构
因为你手术你要承受得住那种，虽然白内障也不是一个太复杂的手术，但是你对一个八九十岁的人去做这个手术，对来讲也是一个很大的折磨，所以早期的去做诊断，那确定是没有问题。那你的水晶体如果病变，你没有去处理，可能甚至会有更多的病变，那甚至真的会有失明的现象。那他现在水晶体的置换术非常的成熟了，所以有非常多的替代的东西，那很多东西各式各样的可以选择的方式，甚至你换了之后你看得更清楚，一定的。所以现在甚至比你以前原来看得更清楚，就 比你的视力可能就到可以到三四十岁的那个年龄，OK。所以生活上的保护是很重要的啦，那手术摘除还有替换所谓的人工的水晶体其实是蛮重要的，那现在很多的人工水晶体都非常进步，非常而且那手术其实甚至半天就做完了，那只要康复的得宜的话其实很快就出院了，所以这种手术不用去忍了，就是你真的需要就去赶快把它换掉，不然你生活反而你不去处理你会有更多其他的风险，比如你看不到，开车看不到，你出了意外更麻烦。所以如果在台湾的医疗环境里面，现在白内障的手术其实非常成熟，只要那当然健保有一部分大部分的给付，当然你换比较好的水晶体，当然健保就不给付，那其实如果你的经济允许，你可以换比较好的水晶体，就是它的耐受啦，各方面就是封瓶啊，还有材质啊，就会稍微好一点，当然就自费一点点，当然那整个手术是健保是给付的，那所以真的很多去美国的人，然后就是会飞回来台湾做这个手术，那就是因为这在国外手术其实没有十万二十万是跑不掉的，那在台湾其实非常成熟，其实就很便宜就可以做完这个手术，所以台湾的医疗环境其实相对来讲是比较低廉的，那但是品质来讲其实是蛮 OK 的。好，那我们这白内障就介绍到这里，我们都知道牙齿的健康，口腔的卫生跟我们健康是有息息相关，那现在这十年来越来越多的文章知道早上起来我们到底是要先刷牙还是先吃东西还是先漱口，同学可以回复老师觉得应该要先刷牙，当然不要觉得应该是怎样，应该是说 你平常怎么做你就回复老师。好，那我们这边做完的问题做完之后问卷之后呢，蛮可爱的是同学真的都很如实的回答老师，我先吃早餐再说。其实这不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问题，也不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逻辑，每个角度的人都会认为有他的，同样是医师，牙科医师的角度跟其他科医师的角度都不尽相同。那老师这边稍微知道跟同学分享，牙齿的健康的确会牙齿到牙齿本身，口腔卫生牙龈的部分那个没有问题，但是比较没有人会认为以前的人认为跟心脏是有关的。那这边老师就会稍微讲到，其实因为老师本科是微免，那同学要知道就是口腔的卫生的确会影响到你的心脏的健康是有关的并不是没有关的目前认为口腔的细菌的菌虫，我们的口腔里面基本上有非常多的细菌那以前我们带微免实验课的时候请医学系的学生去漱个口去养细菌都会觉得吓死人，实在是太多细菌了，当然这些细菌不见得都是不好的有的时候是保护我们，那但是过多的细菌的确会让我们的牙龈是会慢性的发炎，导致牙根牙床受损之外，目前现在越来越多的人认为牙齿的健康口腔的健康与否会影响到你的除了心脏以外你的肠胃道都会有影响的，那说直白一点就是你的口腔卫生的没有会比较差一点，的确会，当然口臭那些会没有问题，因为有细菌就会有口臭，那个谁都知道，重点是口腔的卫生会影响到你的心脏，这个在我们临床上叫做风湿热其中的一种，那老师这边就稍微讲解一下就可以，就是我们的鼻腔我们的口腔里面基本上有很多的链球菌，那现在有越来越多的认为这些细菌性的表面抗原呢
感染的时候，我们身体为了要对抗这些细菌，我们会产生叫做 anti 链球菌的抗体。我想这个没有问题，对不对？我们会产生抗细菌的抗体。可是呢，很奇怪的是，人类花了很长的力气才终于发现了，原来人类的细菌的，尤其是口腔或是鼻腔的链球菌的表面抗原呢，就是那个表面的那个抗原，跟我们的心脏的表面抗原讲得非常的相似，非常的相似。简单说，因为我们的口腔就像恶化了三部曲，口腔的卫生太糟糕，就会产生很多链球菌的抗体，抗链球菌的抗体。那这些抗链球菌的抗体呢，就会去攻击什么？因为它的表面抗原，细菌的表面抗原跟我们心脏的表面抗原长得非常相似，所以它去攻击我们的心脏。那所以你的心脏就莫名其妙会有心内膜炎、心包膜炎，就是反正简单说就是猛爆性的心肌发炎，而且不知道什么原因你就爆发了。所以那而且心脏是一个无声的脏器，因为它本身不太会有痛的感觉，它是比较是一个无声的脏器，所以很多抗体攻击它之后，人其实不太会有某种程度的感觉，都到了后期比较有很严重的心内膜炎。当然现在打疫苗也会导致某种非常低的比例会有心内膜发炎的现象，所以口腔卫生的确会影响到你的心脏的健康。好，那当然前面老师不是有问同学，那老师多年来的经验了，早上起来你说最保险的方式就刷两次牙嘛，对不对？但是牙科 的想法，他认为你刷两次牙也会对你的牙齿造成某种程度的伤害。当然最不可行的就是你早上起来就去 吃早餐，你知道你的牙齿里面有口腔里面有多少的细菌吗？所以目前呢，认为公认就是早上起来最好先用一般的清水漱口，或者是用漱口水先做局部的，前一晚你应该已经有做过的刷牙的动作，这是正常的状态。你睡觉前或是食用晚餐之前之后应该就会睡觉之前一定会去刷牙嘛，所以建议是你早上起来先用清水漱口或是用漱口水先漱口，把口腔的细菌先清洁完之后呢，你一定会吃早餐嘛，正常的常态啊。当然你不要跟我说不正常的常态，你说老师我从来不吃早餐，那当然就是个案齁。那特别的特例齁，正常就是你会去吃早餐。那吃完早餐，大部分如果说你是在家里，像你们每天在家里齁，如果因为疫情的关系，你就可以什么吃完早餐再刷牙。所以你刷完牙之后，你的口腔大概就是干净的。那当然你说老师，那有时候我就要在外面去吃早餐了，我没有办法再漱口或刷牙。的确，所以这个其实正常的状态还是取决于我们的习惯了。但是如果你都在家里不漱口不刷牙直接吃早餐，那是最恐怖的一个行为。所以正常来讲，大概就是你们在如果现在在家里，大概就是起来先漱口，或是用漱口水清洁口腔，吃完早餐。吃完早餐，这时候的口腔是脏的嘛，口腔脏的时候就最好这时候就是刷牙，刷牙完你的口腔是干净的，不管是细菌或是那些残渣在你的口腔就是最干净的状态。所以其实口腔的卫生是很重要了，那当然它会影响到的不只是我们的口腔的健康与否，会影响到我们甚至很多地方。 OK， 那当然如果你自己已经是糖尿病的患者，你就要知道其实口腔会更敏感。那牙龈的病变其实不难理解，其实牙齿你的牙龈我想刷牙的话其实是蛮能够感觉得到。那而且现在牙科的收费也都非常的可观，所以这不只是你的健康以额外，你的经济也可能会大损伤，所以因为你的牙龈，而且牙龈损伤之后可能不只是一颗牙齿，可能会有两三颗牙齿都会坏死。所以牙周病其实在某一个族群是很重要的，就是它在你青少年时期的养成习惯是非常重要的。那我想牙周病的病理因素没有太大，也它会影响到我们心脏的健康，我讲这是老师特别讲到的地方。好 ,OK。大家好，我是妍妍，今天我要介绍的是心脏病与 AED。这是目录，今天分成四个部分介绍。第一个是疾病的缘由以及致病机转，再来是好发族群，
第三个是诊断与检验的方式，第四个是治疗方法。首先先介绍疾病的缘由与致病机转。什么是心脏病呢？心脏病是泛指各类的与心脏有关的疾病。那心脏的跳动可以将全身所需的氧气和养分经由血液送达全身。当心脏因为组织构造异常或是阻塞等因素造成心脏血流不足，甚至是得不到血流的时候，心脏就会得不到足够的氧气，部分心脏肌肉就会因为缺氧甚至是死亡而影响到全身的功能运作。因为心脏肌肉氧气的供应不足所产生的各种疾病，我们就统称为心脏病。那在先前的课程中已经介绍过心肌梗塞，那在那里已经有介绍过一些心脏的构造，那今天就不再多说。下面这个表格是2020年国人的十大死因，那我们可以看到心脏疾病是位于第二名。那其实不只是2020年，近几年来心脏疾病一直都位在国人十大死因的前几位。再来是心脏病的分类介绍，我会分成四个种类来介绍。第一个是先天性心脏病。先天性心脏病是心脏形成及发育受到阻碍引起的先天畸形，通常在怀孕的4到8周就已经形成。那引发先天性心脏病的原因很多，例如遗传因素、子宫感染、放射线和药物等等。那先天性心脏病最常见的症状就是心脏的杂音。那先天性心脏病其实不是不治之症，只是需要早期的诊断治疗。第二类是风湿性心脏病，受到溶血性链球菌感染因咽喉炎引起风湿性心脏病，以儿童和青少年居多，主要侵犯心脏瓣膜，可能引起二尖瓣主动脉瓣狭窄或是闭锁不全等问题。那就是所谓的心脏瓣膜疾病。以上两种疾病是比较少见的。再来第三和第四种疾病是中老年人常见的心脏疾病。第三是高血压性心脏病。高血压病人的血压若长期升高，会使左心室负荷加重而变得肥厚扩大，最后心脏衰竭。高血压性心脏病早期症状其实不明显，有时会头痛、晕眩、脸部泛红、冒汗、胸部不适、呼吸不顺等等。再来第四个是冠状动脉心脏病，那这是心脏病中最常见的一种。冠状动脉主要是供给心肌血液，当冠状动脉发生周状硬化或是失去原有的弹性，管壁会变厚变硬，内腔会逐渐变窄或是堵塞，造成血液不流通，会让心脏肌肉因为缺血而坏死。那心绞痛、心肌梗塞是常见的冠状动脉心脏病，也是造成猝死的主要原因。右方表格是几种常见的冠状动脉心脏病的类型，那分别是劳累型心绞痛、静态型心绞痛、急进型心肌缺血、急性心肌梗塞、急性冠状动脉症候群、心脏猝死、缺血性心脏病。那首先第一个劳累型心脏病，顾名思义就是在劳累时会发生，那病人可感受到胸前的闷痛或是压迫感，那这种疼痛通常不会超过15分钟。那这种心脏病的类型又可以分为两类，第一个是慢性稳定型心绞痛，另外一个是不稳定型心绞痛。那接下来是静态型心绞痛，通常是在休息或是睡眠中发生，那通常是冠状动脉痉挛所引起的。接下来是急进型心肌缺血，这种类型的心脏病通常病人并没有胸痛的感觉。再来是急性心肌梗塞，那这个之前就有同学报告过，所以今天就不再多做介绍。第五个是急性冠状动脉症候群，不稳定型心绞痛和无 Q 波急性心肌梗塞的合称。再来第六个是心脏猝死，那就是发生严重的突发性心肌缺氧会造成心脏猝死。
再来是缺血性心肌病，那严重复发性心肌缺氧，心肌细胞会逐渐退化坏死，那就会由纤维组织取代而呈现心肌病临床病症。再来是好发族群，那好发族群可分为可修正之因素和不可修正之因素。可修正之因素包含高血压，长期而言高血压会使心脏肥厚，进而引起心肌病变以及心脏衰竭。糖尿病，心脏病是糖尿病的并发症之一。那血糖指数高的时候，血液粘稠度也会增加，这样会导致血管壁损伤，尤其是第二型糖尿病患者，心血管疾病罹患率会提升到2倍。第三个是高血脂，胆固醇过高，体内过多的胆固醇会积聚在血管内，会使得血管慢慢的变窄，那就会妨碍血液的流通。第四个是抽烟，香烟中有尼古丁和烟草化学物质的成分，这些成分会损害心脏的血管。第五个是肥胖，因为肥胖引起血压高，还有血脂肪过高、糖尿病等，那这些疾病就会引发心脏病。第六个是缺乏运动，再来是精神状况失常，像是焦虑、忧虑或是社交孤立，长期生活在压力中，这样会导致身体出现生理变化，肾上腺素会分泌大量的荷尔蒙，会加速呼吸和心跳，并使血压和血糖上升，而释放更多的高能量脂肪到血管去应付能量的需求，这样荷尔蒙也会增加血小板的浓度，从而引发心脏病。第二大类因素就是不可修正的因素。那第一个是大于45岁的男性和大于55岁或是已停经的女性。第二个是有心脏病家族史的人。再来第三个是种族，就是根据统计亚洲人和非洲人比较容易得到心脏病。再来是目前的诊断和检验方式。那心脏病的症状有胸痛、呼吸困难、心悸、疲倦、四肢水肿和头晕昏厥。那这里就先不细说。再来是诊断，诊断有抽血，抽血检查主要是检测血糖和胆固醇两项指数中，只要任何一项有过高，都是高风险群。再来是心脏超音波。心脏超音波主要是观察心脏结构组成以及心脏运动状况，冠状动脉阻塞、心脏肥大、心脏收缩、瓣膜功能异常等症状。再来是运动心电图，这个可以判断患者的心肌缺氧程度，检测心脏功能是否有异常，算是初步的检查方式。再来是核磁医学心肌灌注扫描，注射放射性药物，再以机器扫描观察心肌对于药物的吸收情形，来判断心肌是否有缺氧或坏死。准确度相较运动心电图更高，但因为检查的时候要注射放射性的同位素，所以可能会有部分患者在检查后体内会有残留的放射线。再来是电脑断层扫描，这个可以组成 3D 影像，看出冠状动脉钙化的情形，借此可以判断心脏的状况。接下来是心导管，使用无菌导管由前臂的动脉或是属膝部的股动脉穿入体内，借着 X 光的辅助可以到达心脏，测量心脏内各腔室的压力和含氧量，之后再注射显影剂，以确定心脏和冠状动脉血管的阻塞情形。这个对于评估治疗方式与患者的预后讯息是相当重要的，它也是目前诊断新冠心病最准确也是最详细的检查。再来是治疗方式，那发作中的治疗可以分为药物治疗和 CPR。 药物治疗有消化甘油的舌下片，它是一种血管扩张剂，在发作当下服用可以舒缓症状。再来是一次性的阿司匹林，
这个药物有助于预防冠状动脉内的血栓增大，能溶解冠状动脉内的血栓，使血液流回受损的心肌，需要尽快以注射方式给药，以症状开始后一个小时内给药是最理想的。再来我要介绍的是 CPR 和 AED。 CPR 就是心肺复苏术，而 AED 是指自动体外心脏去颤剂。那 CPR 就是结合人工呼吸和心外按摩和电极除颤这三种技术，对于生命危急之病患所采取的急救方法，它的目的就是恢复病患的循环和呼吸功能。那根据就是统计，如果没有 CPR， 病患发生心脏病然后没有 CPR 的话，每分钟存活率下降是 7-10%。 那如果有做 CPR 的话，每分钟存活率下降 3-4%。 而尽早做电击除颤去颤术也是很关键的，3-5分钟内使用约有 50% 的存活率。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 CPR 的步骤。有一个就是叫 CAB 注。那第一个叫就是检查意识，要轻拍病患的肩膀，然后问他先生或小姐怎么了。再来是第二个叫是求救，要请周围的人帮忙叫救护车和拿 AED。 第三个 C 是指重建循环，对病患施行胸外心脏按摩，那位置大概是在两乳头的连线中点，要以掌根施力，双手掌根重叠按压。那有四个要诀：快压、用力压、胸部回弹和末中断。再来 A 是打开呼吸道，我们使用的是压额抬下巴法。 B 是重建呼吸，要给予病患人工呼吸，我们用拇指和手指捏住鼻子，口对口平稳吹气，每秒钟大约两次的速度，吹气量以明显看到胸部有起伏就可以。再来 D 就是电击除颤，我们使用的是 AED。 那刚才 C 讲到的心脏外按摩和 D 的电击除颤主要的目的是不同的。胸外心脏按摩的目的是帮助心脏的力道不足的问题，那AED 主要的目的是帮助心脏恢复正常的心率，就是心率不正常时才使用。再来我要详细介绍 AED。 AED 是自动体外心脏电极去颤器，是一台能够自动侦测病患心率脉搏并施以电极使心脏恢复正常运作的仪器。因为使用的方式很简单，开启机器时会有语音说明和使用方式，并有图示辅助说明，所以又称为傻瓜电击器。那它的使用时机就像刚刚前面所说的，是在心率不正常时使用。那如果机器分析到现在病患的心率是正常的，只是力道不足，那它也会建议不电击。它的原理就是用电极的动作让电流通过整颗心脏，停止心脏的乱跳。它的步骤很简单，只要开启电源，然后贴上电极片，电极片上面也有标示要贴在病患的什么位置，就照着标示操作。那会就依照机器分析的结果电击或是继续的 CPR。 那有几个注意事项，第一个就是病患的胸部要保持干燥无胸毛，避免外伤。再来就是电击前要确认周围没有人接触到病患，所以通常在电击前会先说你离开，我离开，大家都离开。再来是发作后的治疗，那有三个。第一个是冠状动脉气球扩张术，第二个是冠状动脉绕道手术。这两个在先前介绍心肌梗塞的时候都已经说过，所以今天就不再多说。再来第三个是冠状动脉血管内支架，在进行气球扩张术时，将血管支架附在气球导管上一并置入动脉内，待气球将血栓以及斑块破坏后，再以支架撑开并造促，可保持动脉血管的畅通。植入后支架就永久留在动脉血管内，就不需要再取出了。再来是预防，第一个就是要保持健康，注意日常保健，听从医师的指导。再来是戒烟，
大约有 30% 心脏病发作主要是因为抽烟，那抽烟会让我们的小血管狭窄，增加血中一氧化碳的含量，降低心脏的供氧量。再来是减肥，尽量摄取低脂肪高纤维的碳水化合物作为能量来源，少摄取肉类食品，因为它含有丰富的饱和脂肪酸，会增加胆固醇的含量。还有少吃油炸食物和甜点，多吃水果、蔬菜、豆类和鱼，这样可以让胆固醇下降。接下来是不喝酒或喝适量的酒。适量的酒是指每天饮酒量不超过纯酒精20cc。那饮酒过量会使心脏肌肉衰弱，心率不整，增加心脏病发作的机会。那规律运动也是很重要的，可以增加心肌的耐受力。那最后是减少压力，要找出生活中压力的来源，并且设法避免。这是我的参考资料，谢谢大家。AED 其实是人类发明很重要的一个大的突破了，那现在各大也都在使用，都在铺垫。那所以我觉得现在心脏病的发作其实有很多的成因，然后比如说 CPR 还有 AED 这些，我想大部分生活上都已经有一些连接。然后我今天的报告会大致分为四个部分，是中耳炎的介绍、症状、治疗以及预防。首先我想要先讲一下耳朵的结构。耳朵可以分为外耳、中耳、内耳三个部分，然后外耳有耳廓跟外耳道，然后中耳的部分有将中耳跟外耳隔绝的鼓膜，还有三个听小骨，垂骨、真骨跟灯骨，还有卵圆窗跟圆窗，还以及连接中耳腔与鼻咽部的耳咽管。再来是内耳部分，内耳有负责平衡的半规管，还有前庭，以及负责一些听力的耳刮，然后还有听神经。声音是由外耳收集并集中，然后传导到鼓膜上，鼓膜再将声音的震动传给垂骨、真骨跟灯骨，灯骨再将声音传给卵圆窗，卵圆窗再将那个震动波传入耳瓜，耳瓜再将这些震动解读成一些讯号传给听神经，并形成我们的听觉。今天要讲的中耳炎的中耳，便是在耳朵结构中间部段的大约豌豆大小充满空气的空腔。中耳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是说，它的中耳内部的气压必须与外界相跟中耳隔整个隔绝，所以要平衡这个气压必须靠当你吞咽或打哈欠的时候，要靠耳咽管会打开，让少量空气进入中耳来平衡气压。那今天的要介绍中耳炎，便是指中耳部位的发炎。通常绝大多数的中耳炎都是由于病原体的感染所致，可以大致分为急性中耳炎、记忆性中耳炎以及慢性中耳炎。首先，急性中耳炎，因为急性中耳炎它是由于鼻腔或咽喉的病原体经由耳咽管进入中耳腔，并且造成感染，很多时候都是与你可能得到感冒有关系。而因为是感染，所以有分细菌性跟病毒性。细菌性的急性中耳炎常见的菌种有肺炎链球菌、嗜血杆菌、卡拉穆拉菌等。病毒性的有呼吸道融合病毒或者是流感病毒。再来是记忆性中耳炎，它指的就是中耳腔内有积水的现象。它的致病原因有两个，一个是感染，另外一个是耳咽管阻塞造成的。首先，感染的部分是因为病原体刺激了中耳腔内的黏膜造成发炎，所以产生了渗溢。这个很常见于在你感染急性中耳炎之后，可能感染后的一到两周甚至更久就会有这个积液的状态。另外的原因是耳咽管阻塞，因为耳咽管阻塞，清的气体就没办法进入中耳腔，中耳腔的气体越来越少，
最后可能会产生负压，而负压会使中耳腔内的黏膜产生渗液。这个可能是因为你有过敏性鼻炎、鼻窦炎或是鼻息肉造成的。还有一个是慢性中耳炎，它指的是持续性的中耳腔发炎超过三个月以上，可以大略分为非胆脂瘤类的跟胆脂瘤类。首先，非胆脂瘤类的慢性中耳炎，它就是指说中耳腔内黏膜发炎，可能有化脓性或僵硬性，就是可能会有脓啊，或者是流水这样子。再来另外一个是胆脂瘤类，这个比较少见，然后但是它也是比较危险的一个类型的中耳炎。胆脂瘤它是由上皮鳞状细胞堆积而成的一个囊性结构，它很容易制造出一个细菌喜欢的环境，所以就可能很容易造成一些细菌感染。而且基本上中耳腔内只有黏膜的细胞，并没有上皮的细胞，所以这个胆脂瘤对于中耳腔算是一个异物存在。而它的危险性在于说，当胆脂瘤生长到一定的程度后，它有个特性就是它可能会侵蚀周围的组织，并造成周围组织的发炎，像是如果它可能会侵蚀到骨头啊、内耳、神经，甚至是脑部。再来是想要讲一下中耳炎的好发族群，绝大多数的中耳炎的感染者都是儿童，成人当然也是有，但是是蛮少的，而且儿童的感染的比率还蛮高的，可能有七成以上儿童都曾经得过中耳炎。这个会造成儿童这么容易感染的原因主要有两个，一个是因为二到五岁的时候是腺样体快速肥大增生的时期。我们可以看那个右边这张图，腺样体它是一个位于鼻咽部的一个淋巴组织，就是它的作用是跟扁桃腺其实是很像的。它其实离耳咽管非常近，所以说如果腺样体它在那个时候有肥大的现象，可能会挤压到耳咽管，造成可能耳咽管阻塞，进一步的可能会引起中耳积水，然后变成中耳炎。不过腺样体大概在七岁以后，它会逐渐停止成长，然后并且开始萎缩，所以小朋友比较容易会有这样的问题。另外一个是儿童那个耳咽管结构上的问题，儿童的耳咽管比起成人短很多，而且也比较水平，所以那个病原体比较容易进入到耳咽管，并造成中耳的感染。再来是症状部分，急性中耳炎常见的症状有耳痛，可能会伴随着发烧，如果去检查的话会发现鼓膜可能会有红肿甚至是破裂，如果感染比较严重可能会有脓的状况。其中要注意的是，其实很多感染急性中耳炎的都是还不会说话婴幼儿，所以可能就是要观察一下婴幼儿是否有一些可能像是常常用手抓耳朵啊、叫照顾安、哭闹等行为，就要注意一下。再来是记忆性中耳炎。记忆性中耳炎其实它的症状不太明显，可能会听力有点变差，可能就觉得听东西的时候耳朵好像蒙上一层纸啊、布啊那种感觉。所以因为它症状不是很明显，所以有些小朋友可能都自己也没有发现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可能就可以观察一下是否有像是一些音量越开越大声的状况，就是要注意一下。再来是慢性中耳炎的症状。慢性中耳炎它就是一个反复持续性的发炎，可以分为活动期跟不活动期。这个意思就是说它发炎感染的严重的程度不同，活动期就是它比较像是感染的急性期，感染的比较厉害，所以它很多症状都是与急性中耳炎是很相似的，是会耳痛啊，然后可能会有流脓啊等等。不活动期就是感染比较没那么厉害，可能会有些流水症状。然后其他就是不管，但是不管是在活动期或者是不活动期，它其实慢性中耳炎
最常见的症状就是有像是耳膜穿孔、耳漏，还有听力障碍。另外在这边讲一下，如果是胆脂瘤类的慢性中耳炎，它可能会有一些比较严重的并发症，就是前面有提到它可能会造成周边组织的发炎。如果它造成了如果它侵蚀到了有经过中耳的一条叫颜面神经的话，可能会造成颜面神经的麻痹。如果侵蚀到内耳，可能会造成内耳迷路炎，就是内耳的发炎。你可能会有一些平衡上的问题，可能会晕眩，或者是更严重一点，侵蚀到耳瓜的话，可能会有更严重的听力障碍。而如果这个发炎一直持续侵入进去，到脑部可能就会有脑膜炎、脑脓伤，所以其实是需要特别注意这一类的中耳炎，因为它其实还可能会有蛮严重的并发症。再来是治疗的部分，首先想介绍一下一些跟中耳炎有关的检查，像是最常见的就是耳镜，耳鼻喉科基本上都会有，就是从外耳道进入观察耳膜的状态。再来还有纯音听力检查，纯音听力检查就是像这样，就是受测者在一个密闭的空间里，然后会放各种频率的声音给受测者，然后他是要测量说受测者能够听到各频率声音的最小音量，就是想要检测受测者有没有听力损失。再来是鼻咽内视镜，鼻咽内视镜它是可以看一些说进去看说你的耳咽管是否有些功能障碍，像是否能够正常的打开或是闭合。再来是股视图的检查，这个就是它会有一个机器，然后它会把你耳朵塞住，并且在你的耳道内进行加压或减压的动作，然后看你的耳膜的对于这些压力的反应。它会有一张表，就是可以测说可能你中耳的一些压力怎么样之类的，有蛮多种，就是图形这样。然后再来是药物的治疗，基本上最常见对于中耳炎会投以抗生素，因为绝大多数的中耳炎都是由细菌感染造成，然后或可能会有口服的或者是耳滴剂都可能会有。然后再来是一些症状治疗上面可能会开一些消炎止痛药。另外一个是有一个叫通气管，就是当你中耳积液持续超过3个月，而且有一些明显的听力障碍的时候，可以做这个，可以置入通气管。它就是在你的鼓膜上切开一个小孔，然后将通气管，就是这个塑料小管，嵌于鼓膜的切口处，就像这个旁边的图片一样。它的目的是要将中耳内部的积液引流出来，然后不要担心，它差不多6个月到1年，它就会自动脱落。耳膜如果通常也是会自己修复。再来是手术的部分，针对中耳炎也是有一些手术可以做。通常如果你有可能有中耳反复流脓发炎很严重，或者是它影响到了内耳功能，或者是你有一些反复发炎，然后你又免疫功能不佳，然后有严重的听力障碍，或者是胆脂瘤类的中耳炎，都可以考虑进行手术。而根据受损部位，大致有像是耳膜成型手术，它就是你耳膜有破洞，然后进行耳膜的修补，或者是骨质成型手术，可能就是修补耳膜以及听小骨，进行一个骨质内部的一些结构的重建，还有胆脂瘤切除手术，这个还蛮复杂的，就不细讲。然后还有一个是耳咽管气球扩张手术，就是像右边这张图，它就是当你耳咽管严重阻塞的时候，你可以考虑做这个手术，就是将那个还没有充气的气球放入耳咽管的软骨部的这个部分，然后将气球撑起，将耳咽管撑开。再来是预防的部分，
因为大部分中耳炎是跟感冒有关系，所以就是一个就是多洗手，避免上呼吸道感染，就会减少中耳炎的发生。在婴幼儿的部分，可以避免接触二手烟过敏源，避免造成过敏性的鼻炎、鼻炎等等。还有就是不要太用力擤鼻涕，太用力擤鼻涕可能会使得鼻涕更容易，那些病人也更容易进入耳咽管，造成感染。另外一个是，像是当你在潜水或者是上高山、下高山的时候，都不要太快，避免中耳腔适应不及大气压力的变化。或者是你搭飞机的时候，可以多做一点吞咽的动作，让中耳腔比较能够适应这个大气压力。另外一个还要可以小心的部分是避免一些外伤，像是挖耳朵，就是要注意有没有人碰，会不会碰到你的手，不要把耳膜戳破，或是不要乱打人家耳光，然后或者是突然有巨大声响在耳边响起，就是尽量避免掉这些可能会造成耳膜破裂的一些情况。耳膜破裂可能就会使得与外界相同，就会使得一些病原体更容易进入中耳。那这是我参考资料，我的报告到这边结束，谢谢大家。其实中耳炎其实是一个比较广泛的，那其实不管是细菌、病毒，还有外力介入都有可能哈。那老师稍微分享，其实我们都知道床上有尘螨，然后那之前老师有发一个很重要的期刊，然后也是证明说，其实尘螨是会跑到耳朵里面去的哈。其实很多人都知道床上是有尘螨哈。那我想这个每个人都知道，那但是也知道耳朵是开放的哈。那其实耳朵基本上其实是靠一个图片显示的一个鼓膜来作为一个简单的屏障哈。但是那比较重要的就是小孩子可能在某个特殊时期哈，他也不太会表达哈，所以他可能细菌病毒的合并感染之后，导致他的听力、耳郭、听神经的受损哈，所以就是那是不可逆的哈。所以以后当爸爸妈妈要小心一点哈，如果小朋友哭闹不止，然后发烧，大概都要请专业的耳鼻喉科去做检查。那现在的耳鼻喉科的排名也都很前面哈。那所以现在耳鼻喉科的数值也都蛮好的哈。那所以其实耳鼻喉科的医生他们其实的技术也都蛮先进的哈，所以就交给专业的他们去来评估哈。好，好，就是黄疸其实是身体的哪一个东西发生了病变哈，就是胆红素哈。那以前的人类其实是认为了哈，以前不知道胆红素跟血液的关系，只知道同胆囊里面哦，导管里面导出来的哈，那橙色的东西啊，所以叫做胆红素。好，那它其实是身体里面很多地方的像粪便的颜色也是很正常这种颜色哈。那其实讲白一点，就是其实我们身体有很多的正常的红血球，那红血球的寿命大概3个月到6个月不等。好，其实正常大概来讲，大概它在我们身体大概半年他就会走入半衰期了哈。那其实身体里面要把旧的红血球分解掉，就会跑到肝脏里面把它去做简单说就是分解掉哈。因为那就是会由胆管里面去把它排出身体里面哈。胆管里面就会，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只要发现胆管阻塞哈，胆管阻塞很多原因了哈，有物理性的，有感染性的，或是一些癌症引起的，所以就会导致胆管阻塞，那你的粪便就会怎么样，就会变成白色的哦。所以其实在肝胆肠胃科里面其实还蛮常发现这样的病人，那病人就会觉得很奇怪，我的粪便怎么是白色的，那其实就是你的胆管是有病变。所以之后如果我们有机会讲到癌症啊，或是讲到胰脏癌或是肝癌，好像某一些癌症会有所谓的就是癌症的 cancer tumor 会压迫到胆管的释放，所以那粪便就变成没有胆汁了嘛，没有这些红血球分出来的胆红色素，所以
太白跟太黄都不能是正常的，身体应该会有一种正常的机制的，大概就是这样。那溶血有很多的原因，其实就是有先天性的，就是之前的讲的蚕豆症，那当然还有更多的溶血性疾病很多都没有办法再细讲。那简单说就是红血球或是一些自体免疫疾病也有可能，那就是会攻击自己的红血球，那或是新生儿溶血那个比较复杂的机转，那简单说就是妈妈产生的抗体攻击的小朋友的红血球，妈妈产生的抗体才能去攻击小朋友的红血球，所以妈妈的抗体，因为新生儿有一半是来自于爸爸的基因嘛，所以妈妈就以为是外来的，然后他就攻击他的红血球，那所以这就有可能是会导致他的新生儿的病理性的黄疸，病理性的黄疸，同学刚才讲的非常的清楚，那所以只要你的粪便或是皮肤不是正常的颜色就要警觉，那个其实蛮容易被察觉的。那黄疸基本上是一个身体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reporter 啦，就是一个呈现的一个方式啦，像胆囊结石啊、胆管结石啊都有可能，那很多原因都会导致它的正常的排泄的管道有问题，所以就会导致就会变成黄黄的，坦白说就是这样。那其实现在只要到医院他们都有做这个胆色素的检查，其实蛮容易被检查的，Brown syndrome 大概就是先天性的一些疾病了。那新生儿黄疸就比较偏生理性的黄疸，它其实会自己康复，不用太紧张，只要照照光就可以，小朋友不会让他们吃太多的药，大概就是那光可以让小朋友把这些胆色素快速的分解掉的一个很正常的机转，所以其实是不用太紧张的。好，那我们今天的黄疸就介绍到这里。好，我是44号林俊龙，今天要介绍流行性感冒。那流感主要有三种分类，有禽流感、人流感、新型流感。那禽流感主要就是家禽的流感，人流感就是人类间互传，新型流感是比较少发现的症状，就是少数的有禽流感感染到人类，但是因为这种流感传染力比较低，所以通常疫情不会散播的太严重，那主要都是人流感比较为主要的流行性感冒。那流行性感冒跟一般感冒不一样，是由流感病毒引起的，那它会由飞沫之类的传播，那在吸入之后会增殖侵入体内，那会有发烧、疼痛等以下症状，通常在一周之内就会康复。那少数的患者就是会发生严重并发症，那就是会有中耳炎、脑炎等以下的续发性感染。那高危险族群就是包括老年人、婴幼儿跟有心肺、肾脏、代谢性疾病的慢性疾病患者，那这是比较少数的情况。这张是一些政策宣传的 Q 版图案，帮大家简单分类一下感冒跟流感的不同。那流感的传播途径就是刚才有提到的飞沫传播，那也有接触传染，就是可能会有一些人飞沫会留在桌子或者是门把上面，那就是人传人，那潜伏期是1到3天，那传染力在症状前一天跟发病后7天内。流感病毒是 RNA 病毒，是属于黏液病毒，那它分成8段，会分别制造不同十种蛋白质。那最主要就是传染力最强跟具有变异能力的是 A 型流感，它有2种抗原 ，H 抗原跟 N 抗原，像大家听到的 H1N1 就是这样子分类的。那另外2种是 B 型跟 C 型，就是因为 B 型跟 C 型都没有变异能力了，而且散播能力就没有 A 型的那么强，所以就没有再细分亚种。那这里是一个表格，帮大家再次分类一下。那主要是在哺乳类之间散播，那 A 型流感就还有在禽鸟类。
那得到流行性感冒就是最主要就是要多休息跟提高 抵抗力跟避免出门，减少传播的机会，然后如果真的有必要出门的话就是需要戴上口罩。那通常就是前面所说的一般人就是得病之后很快就会痊愈，就是传染力就会很快就会下降了。那如果真的需要预防的话，就是下面这些人员是比较需要接种疫苗的。还有因为前面有提到禽流感的关系，虽然说几率较低，但是也是有风险，所以所以畜牧业动物防疫相关人员也是接种的名单之内。那这里也是禽流感政策宣导的图表。那最后再帮大家整理一下流感跟一般感冒的一些表格。那我的报告就到这里。好，那以前的人大部分得的都是 B 型流感，哦，这个老师每一年都会特别提到，哦，其实在人里面真正流行的就是 B 型流感，哦，B 型流感大概就是在我们人本来就是存在的，哦，就是本来就是 B 型流感，所以 B 型流感其实会在各个区域做流行，哦，那其实人类的抗体里面多少都会对 B 型流感有某种程度的抵抗能力，然后其实还好，那所以你去医院筛检出来是 B 型流感不用太紧张。好，可是如果你筛检出来是 A 型流感，好， A 型流感你就要很紧张了哈。那我们可以从图片来看到哈，那其实我们知道现在的病毒有非常多了，只要是 A 型的有分很多了， A type 的都大概就是在图片这里可以看得到。那其实 A 型流感基本上有很多致命猪不懂，大概会根据它的 H1 跟 N1 的规把它细分很多，依据它的致死率来分细别了。那只要是在动物传播的大部分都是所谓的 A 型流感，简单说 A 型流感本来不是在人身上的，A 型流感本来不是在人身上的，是在一般的动物，包括猪、哺乳类，还有一些候鸟身上。哦，所以他们其实是本来在动物，自然就在动物里面。那人类就不小心跟他们接触，哦，比如说接触到候鸟，接触到养殖业，那人就得到。哦，所以人如果得到 A 型流感，大部分症状都会蛮严重的。那为什么？因为人大部分不会有这些流感的抗体，哦，所以，我们现在大部分在打施打什么每一季的所谓的流感，大部分都是选了几些 A 型，选了这个 B 型，哦，那现在人类也因为习惯的改变，哦，所以人，教科书已经改写了，哦，A 型现在也有动物，人也是正常的自然宿主了，哦，因为跟着一两百年的这样改变，所以人类得到 A 型流感后来得到致死个案的数目越来越少，所以病毒跟人类的关系是与时俱进的，就是一直在变动的，所以，人类的免疫系统也一直在进化，那只是抗体的进化的速度没有办法像抗原变化这么快，所以1918年全球流感大流行的时候死了很多人，哦，那经过了100年之后这个病毒也还是存在在人们，是慢慢的人类的抗体对它是有一定的抵抗能力，哦，所以，其实，就会讲到现在的 COVID-19， 我相信它一定会变成流感化，哦，所以以后不会叫 COVID-19，哦，所以某些医界的人会对什么新型冠状病毒不喜欢用这个字眼，因为慢慢的它就会变旧了，那你不能还是叫它叫做新型冠状病毒了，所以后来就给它一个名字叫 COVID-19， 2019年开始全球大流行的一个病毒冠状病毒叫做 COVID-19， 所以我相信未来在几年之内新冠一定会流感化，那我相信也不用太恐慌，因为人类的智慧是有办法对抗它的，只是如果它的速度比人类的进步的速度或是疫苗的速度，没有办法在很多的排除这些挑战的话，可能还是会
人类会有很大的死伤，然后所以这也是考验人类的智慧了哈。所以有时候那 COVID-19 现在美国哈，所以老师讲的应该你们都可以看得出来哈。像老师之前就跟你们说，一定会变成混打哦，真的现在已经混打可以了哈。那我相信，我不知道在上课有没有讲到了哈，未来打第三剂也是未来的趋势。你看现在美国也在打第三剂，所以我相信了哈。我相信 COVID-19 跟之前的流感一样，流感以前的致死率很高，是为什么？因为人类没有抗体嘛，它跑到我们身上，我们就很快就发作。所以你要知道，A 型流感大部分是在人、猪，就是动物啦，其他的禽鸟类。那 C 型流感大部分是人跟猪，那人跟猪，其实 C 型流感不会有很严重 的死亡个案。那在人类比较主要，正常来讲是 B 型流感，我再讲一次哦。人类族群里面比较主要的是 B 型流感，但是比较有杀伤能力的致死率比较高的是 A 型流感。为什么？因为它有很多的变异株，因为它本来是就在所谓的家禽类或是禽鸟类或是其他哺乳类，它引起的症状是比较严重的，而且它往往会引起大规模的全球的大流行或是死亡的个案，大部分都是 A 型流感。所以老师之前在疾病管制局大概就是在监控这种 A 型流感，就是禽流感。禽流感不等于 A 型流感，只是 A 型流感其中有一个部分是禽流感，就是来自于禽鸟的流行。那禽鸟流行比较主要的主流是 H1N1， 那大概就是死亡率是非常高的。那所以这个其实我们大部分是会做这样的控管了。好，那流感基本上也没什么特效药，那但是现在人类已经找到可以抑制流感的快速的 RNA 病毒的复制的一个很重要的酵素的阻断，所以目前来讲，你只要得到 A 型流感或是 B 型流感，基本上Tamiflu 就是一种克流感，它基本上现在已经健保是给付的。所以那 Tamiflu 为什么不能用在 COVID-19， 就是因为它的作用机转是不太那么明显，简单说冠状病毒它不太受到克流感的抑制，所以其实在临床上有做过非常大规模的试验，发现这些酵素的抑制并不能有效的去对抗 COVID-19。 所以流感的控制其实就是要看病毒在复制的时候需要哪一些酵素。那我相信假以时日，说不定人类就会找到新冠肺炎COVID-19 的一个很重要的 key enzyme， 那人类就用这个 enzyme 去做阻断，所以就可以有效控制。所以坦白说，在这个时间的人类的疾病的洪流里面，大概就是保留人类的战斗力，维持医疗量能的正常运作。因为医疗量能的运作，简单说你生病了，医院跑到医院有人照顾你，然后那再来就是重要的就是社会秩序的维持。那在很多的社会的恐慌片里面，或是世界末日的恐慌片里面，可以发现人类的确世界末日之前一定会经历一大个完全的失序，所以其实这是人类不想遇到的。但是这个是其实是在人类在一两百年前，人类其实有经历过，所以那是非常恐怖的一段时期，就是国家跟社会的秩序是没有办法维持的。所以我相信以人类目前的现今的能量是可以控制 COVID-19， 所以从人类的历史对抗疾病的洪流里面，其实人类是有办法康复的，所以不用太紧张。那些纷纷扰扰，我想一定会经历，那我觉得人类到最后还是会回归平淡，那只是我们总是希望这个回归平淡的这个过程中，死伤能够降到最低是最好的。那我们也希望自己不要是那个教科书里面的受害者，因为那个是逼不得已，所以最好的方式其实就是要把自己的身体顾好。那从对抗病毒大概就是维持自己的健康啦，就是这些基本的症状的舒缓而已，没有什么太多的。那流感跟传统的流感的比较，其实已经有比较，那比较典型的大概就是肌肉酸痛啦，我们在临床上教大概都这样教，就是流感大概就是有最明显的肌肉酸痛跟倦怠感。那当然一般的感冒也是感冒病毒所引起的，也是，只是它不是这种流行性感冒病毒所引起的，就是比较一般的，它的分类没有那么多。那大部分大概就是症状很快就不
我想应该所有人都有得过感冒，但是不见得所有人都有得过 A 型流感。得过 A 型流感大部分都会有非常的疲倦感，非常的疲倦。那我们有时候会做通报也会做筛检，那通报筛检如果有群聚的话，我们大概就会去重点去做所谓的铺药，就是针对那附近的，根据诊所会给予适度的监控，大概就是这样子。好，我们今天上课上到这里。